今天陪老板来这栋的3楼吸冷气，但是当我走到3楼，就听到可怕的狗叫声，因此我只好躲在4楼的楼梯间，并且发简讯给老板，请他跟客人讲好，把狗狗带去不会影响到我们的地方，再出来带我。但是我在这边等了将近半个小时，老板还没有出来，那现在我该怎么办？但是狗不会咬人，它只是爱开而已。按开就很恐怖了哦。这只是一只小马鸡只跑来跑去而已。那万一我继续在咬我，它不可能咬的，为什么不能咬？牙齿被拔光了吗？应该是吧？好哟，很可怕耶！要克服心脏的。No，把它当做一只娃娃来看就好了。没有办法，它会动哎，会跑哎，是不是会动的娃娃？就还有那脚步声，就知道跑多快了。我看就知道跑多快了。好抓的。干嘛？不久了。就可以懂了。那谁？最后我决定丢下老板，要跑喽。